要打入年轻族群，蓝绿白三位总统参选人今天先后出席了同一场青年商会论坛。民进党参选人赖清德压轴登场，而身为第一个上台演说的国民党总统参选人侯友宜主攻两岸议题，诉求和平。民众党的柯文哲则炮轰政府是最大的诈骗国家队。创新是弱势者的义务，更明白的讲，是你唯一的机会。说的话要重听。青年商会论坛上，柯文哲以切身第三势力处境谈创新。通过那些公务员，我说啊，你们怎么会这么保守？他说不一样啊，企业可以倒闭，我们政府不可以倒闭。我说狗屁的，那这个政府都可以政党轮替的，还什么理由？抢年轻人目光，柯文哲金句连发。青年论坛上，蓝绿白要选的通通参加。对青年朋友的政策的回应，我特别期待，很关心。我一定有能力来面对两岸的关系，让它稳定下来。这也是我们国民党能够取得复兴的基础。要发展，不能没和平。率先上台的侯友宜抓准两岸议题，区别白与绿，但被问到诈骗问题，蓝白毛起来，炮轰中央有默契。最近在蔡总统领导之下，从苏贞昌院长到现在的陈建仁院长，也推出了打诈无法。在什么打诈国家队啦？一堆要管的人拢不爱管。是善意要做打诈国家队啊，十亿花在这个修理场地，做宣传，所以国家已经变成最大的国家诈骗队，都在骗国家的钱了嘛。语毕，台下笑个不停，但聚焦低薪问题，各自剖析。当我们有办法成为国际级的公司的时候，而且又对下一代的科技投资，用创新做驱动的经济模式。我相信我们可以提高年轻人的收入。服务业所占的比例最高，那你服务业所占的比例最高，我刚刚讲如何走到国际化，解决低薪问题，这是一个问题。真正的理由是什么？我们的产业没有升级嘛，所以在低附加价值产业嘛，那老板都赚不到钱了，当然压缩工资了。经济上一个很大的问题，产业升级失败。讲来讲去都是问题，老二老三满腹怨气，要讲给压轴登台的赖清德听。 TVBS 徐峰与陈胜文交换由 FIA 小组桃园报道。要反驳绿营说自己丑女，民众党总统参选人柯文哲成立了北区姐妹台湾选择之友会。柯文哲在台上说，我回家那么怕陈佩琪，却还被抹黑，再批民进党性骚扰案多，又吃案，还整天讲别人那种丑女的这种抹黑，这样我现在想说，我回家那么怕陈佩琪，总会有这个问题。自嘲怕太太，却被硬贴上丑女标签。民众党总统参选人柯文哲成立北区姐妹台湾选择之友会，要证明自己不是政敌说的那样。民众党，你知道，普遍而言哦，女将比男将强，你知道，这个还真的。我连我的总干事都是女生。柯文哲直夸党内女力，一一举实例。新竹市长高虹安、台北市议员黄靖莹都是代表，加上原本550人报名，现场来了超过600位，让他一吐怨气。宣传一下都比预期的多很多，自己性骚扰一大堆的，然后性骚扰又吃案了，性侵了，然后婚外情一大堆的政党，每天在讲别人，那实在真奇怪。丑女。我觉得外面太好笑了，看我们家的女生都蛮凶悍的。老婆陈佩琪在上班无法出席，妈妈妹妹帮平反。除了跟绿营互喷政治口水，柯文哲也跟民进党交锋社会住宅。不用再呼口号了，其实我也知道赖清德昨天讲陈其迈盖最多，这种这么明显的错误他都不知道。小英这一任大概社会住宅是注定失败的。柯文哲边跟绿营互打，一边拔蓝营的妆，因为在场的全国台湾选择之友会总会长去年就曾挺侯友宜连任新北市长。他来拜访我4次了，蓝绿对抗已经非常久了，希望有不同的力量让台湾弥平这个互相壁垒分明的一个现象。柯文哲成功拔蓝妆，再力拼翻转丑女形象。姐妹的选择，柯文哲。TVBS 新闻华少平一批台北报道。国民党总统参选人侯友宜、民众党总统参选人柯文哲都受邀出席了纪录片发表会，两人还并肩坐在一起。侯友宜主动先搭话，看到柯文哲在看演讲稿，先说了一声
这么认真，是好学生。出席台湾百年纪录片活动，柯文哲抵达一坐下，纸笔就先拿出来重新读演讲稿，大约两三分钟后，侯友宜出现了。坐下，两人肩并肩，侯友宜先发球。简单尬聊几句，眼神就不知该飘哪去，就怕空气突然安静。应观众要求，侯友宜主动伸手，两人握手长达15秒。同时，场外行政院长陈建仁也到了。院长今天会当面跟柯文哲纠正他的前瞻预算吗？谢谢。陈建仁说你信口雌黄，入场前两人都没回答，陈建仁见面反倒是先兵后礼。侯友宜起身握了手，一边柯文哲倒是先坐着，手握到了才愿意站起。看完纪录片，三人都致辞。所以在努力的为新生做两档，一档建立一个自由民主的活动。蒋介石咧讲，身为台湾人。未使唔知影台湾事。蔡英文总统当选那天晚上，他站在讲台上讲了一句话：只要他当总统任内，没有任何一个人必须为他的认同而道歉。不过今天是啊，有任何人反对就被中共同路人。陈建仁、侯友宜全程讲台语，柯文哲用国语，但讲的是蔡政府。好像只是小心啊，小心啊，太脏了。没有了，我们政商有加。这话有够酸，而与柯合体，侯友宜怎么看待？我们今天不是两个坐在一起吗？哎，两个位置合在一起吗？看来位置坐一起并不难，选举位置就怕还有人想挤。记者新闻综合报道。总统参选人侯友宜民调仍持续垫底，针对了非绿选情，前立委蔡正元分析了，若明天就是投票日，第一名肯定是民进党参选人赖清德，第二名是民众党参选人柯文哲，而柯很清楚下架民进党是最高的目标。交给政治记者李品仪。好，这一次非绿要参选总统人是蛮多的，甚至像柯文哲他在布局立委的时候就看得出来他有他的战略思维哦，因为他很清楚这一次其实下架民进党还是他的首要目标，尤其是在立委的选战，国会不能让民进党过半，所以呢，前国民党立委蔡正元他就说了，柯文哲相当清楚，他说呢，下架绿营是他的首要目标，所以呢，像是在基隆他就没有提名谢立功，还有在台北的南松山信义，他也是说他不会提名人来害到国民党的徐巧芯，就是认为要让国民党可以多一点人上，所以他现在呢，他就说了，说像柯文哲他现在批评民进党火力是相当的猛，所以看得出来哦，国民党的侯友宜他就不是反绿的头号品牌，这个品牌第一品牌就是柯文哲。他说现在这一局其实很像是去年新竹市长的选举，当时国民党的林根仁他就是跟民进党是比较友好的，但是当时的氛围就是下架民进党，所以民众党提名的高虹安他就看到这一个趋势，所以呢，他是大力的批评林智坚，所以最后林根仁是被气饱了，所以他现在也说了，说柯文哲知道自己是不能够让民进党在国会过半，所以他也说了，他说他在这个总统如果当选之后，他有三件事情他会做，第一个就是查林秉枢的金流，第二个还就是蔡总统的论文，还有一个就是高端疫苗。主播。为了挺郭而退出国民党的南投县议长何胜峰爆料说，郭台铭结束访美行后，可能在9月就会宣布独立参选。而针对这议题，国民党总统候选人侯友宜他不愿多谈，到桃园参加了台美棒球交流赛，担任开球嘉宾。以前当过球队的捕手的他，主动要求想蹲捕一下。来到球场，换上台湾日球衣，侯友宜正式上场投球前，先暖暖身。红中好球，小球员也说看得出来市长有练过，现场传接练习，不过以蹲捕才是他的专长。哎，这个好球，这个好球，而且好打。
以前打棒球就是担任捕手，接住张善政市长丢的球，侯友宜笑得很开心。市长以前打过棒球吗？有啊，有啊，对对对。什么位置？我们有的是一天到晚被三振的位置。求了自己一下，还好正式上场，两人都没落空。难得可以重回球场，侯友宜看得出来很开心，但党内也有不少事得烦心。像怎么看何胜峰说郭董九月要参选？已退党的南投县议长何胜峰透露，郭台铭可能美国回来后九月上旬就会宣布参选总统，但不论郭董施压动作再多，国民党态度似乎已清楚，你走你的路，看谁气较长。来，动一动，来，这回提名侯友宜。甲咱的立法委员候选人，上重要、上重要的目标，都是希望两岸会当和平。朱立伦回家乡帮催票，谁说主席我没帮忙？只是不论谁来帮，侯得更自立自强。接着说，年幼陈川与桃园参不到。2024总统大选，蓝绿白三位总统候选人都想抢攻年轻选票这块大饼，而国民党青年团系统特别成立了青年智库来助攻侯友宜与青年接轨。和大学生在校园展开座谈，拉近距离。国民党参选人侯友宜抢攻年轻票，党中央青年团再组年轻智库，收集所有年轻人对于各个政策还有议题的想法，透过青年智库来讨论，然后在这次总统大选里面呈现给侯友宜侯市长还有侯候选人的团队，是一个让年轻人发声的一个很好的管道，也可以实际去影响到属于我们自己的国家未来。青年智库属于志工性质，征选年龄落在60到30岁，一共分为国防、外交、兵役、居住正义和性别平权五大组。针对议题，每个月开一次会讨论，共有60多个人来申请，最后录取了35位，预计下周就会公布名单。据了解，还有国中生跑来凑一咖，最后当然是被请回家。但侯友宜和年轻人总有沟通隔阂，拉近距离成为考题。我想可以再多增加一些在新媒体上面，包括 IG 包括 FB 各个管道跟年轻人互动。侯市长过去呢也有了解到青年智库的这一个团体，那么侯市长对于年轻人的想法也非常重视。青年的理想政策给国民党智库和侯友宜进办作为国政白皮书的参考，希望再透过他们来给他们一些指导，然后再生一些更可行更具体的青年政策，然后这个时候再正式送到候选人办公室那边去给他们做参考，争取年轻选票，不让柯赖专美于前。 TVBS 新闻李宗泽、花正森台北采访报道。彰化县议长谢典林日前宣布了退出国民党，投下了震撼弹，而外界也关注后续是否引发骨牌效应，进而冲击国民党总统参选人侯友宜的选情。而对此，前立委蔡正元表示了，侯友宜若想化解这次的危机，大概只有3人能帮他了。交给记者李品仪。国民党的总统参选人侯友宜，他在队内一直遇到乱流，像是彰化县议长谢典林就退出国民党，对他来讲应该是会冲击到他的选情。所以现在前国民党立委蔡正元就说了，他应该要找3个人来救侯友宜。第一个就是台中市长卢秀燕，他说卢秀燕曾经有帮这个明代在这个台南下去站台，他在各派系其实都是有交情的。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人就是前高雄市长韩国瑜，韩国瑜其实之前就已经有跟这个侯友宜两个人有近释前嫌过了，但是他说其实韩国瑜除了这个个人魅力之外，还有一个就是他跟花莲县的这个立委傅昆萁是非常要好的。最后一个他说可以帮到他的就是国民党的副主席连胜文，因为他说连胜文他在全台湾他没有敌人，而且其实他们家连战在各地都有一些撒下一些人情，所以应该都是可以帮到侯友宜的。只是也有人就说，那难道这个前立法院长王金平他没有办法来帮侯友宜吗？但是他就说了，说这
立法院长王金平，大家都会想到他跟侯友宜办公室的执行长金溥聪两个人过去曾因为马王战争有过过节，所以看起来是不太可能。而且其实这个王金平他也已经在台北帮侯友宜办过一桌了，也已经帮过了，再加上王金平说自己年纪大了，所以还是要找别人哦。所以现在除了侯友宜有要找人来帮忙之外，媒体人罗旺哲他也说了，他说其实侯友宜应该要自己站到第一线，像是最近蓝营常常在攻的这个前瞻，他说前瞻蓝军炮火很强，但是不见到侯友宜自己出来来开轰哦，所以他又说现在民进党的这个破口看似已经出现，就看谁能够攻下这一个破口。所以罗旺哲就说，他说侯友宜应该要站上第一线来抢当非绿的主帅，否则这个非绿主帅看起来现在应该都是被这个柯文哲给抢走了。如果还想要掌握最新最快的新闻资讯的话，可以扫描画面右方的 QR code 并下载 TVBS 新闻 APP。民进党总统参选人赖清德抛出了居住正义政策，却遭到在野党批判，要达到百万户不切实际。而对此，赖清德他亲上火线澄清，这数字是延续蔡总统的政绩，特别用国台语澄清两遍，说自己的社宅总数目标300,000户。深夜末媒体的喊话，但社宅攸关绿营政见，尤其偏媒体搬出审计部决算报告，指出蔡总统喊出8年要盖200,000户社宅，其中直接新建120,000户，达成率约60%，包租代管的80,000户，达成率约80%，质疑进度是否落后。蔡英文总统引来社会住宅，包括新建跟包租代管，拢共200,000户。也当兑现他的政见。只是蔡总统的还没盖好，赖清德喊出再加码，却遭在野党质疑。所以今天有媒体报道，内底数字，甲因立的标题，含我这几天来主张，其实有落差啦。赖清德本来台语致辞已经澄清一遍，行程快结束时，特别用国语算给大家听。我的社会住宅总数会是300,000。就是自行新建的130,000户，然后呢，包租代管170,000户，是300,000。简单来说，绿营打包票，蔡总统的社宅加包租代管加租金补贴达450,000户，赖清德有信心循同样模式达550,000户，这样加起来就有100,000户。达成率、社会住宅的新建率，以及最重要是这个地点到底在哪边，还有交通移动的成本能不能够让通勤族有更优惠实际的帮助，我想这才是居住正义很重要的一环。只是绿营也炮打侯友宜任内社宅新办量为0户，批柯也没落实政策，居住正义再成蓝绿白攻防。 TVBS 新闻张小宝、刘婷婷新北市报道。副总统赖清德帮同党立委参选人李坤城拉台选情，不过整合似乎面临了困难，因为参加过初选的李宇典缺席了，另一位参选人彭佳云到场却和李坤城完全没有交集，而现任立委于天也当面跟赖清德争取不分区。李坤城动算，赖清德化身母鸡现身三重帮辅选，人还没到，结合棒球元素的竞选主题曲完整版先响彻宫庙外。都说要一条心了，但参详过程却不见李坤城在三重初选的另外两位对手。要致辞前，彭佳云才一个箭步现身，帮赖清德喊动算时也很卖力，喊李坤城时却是这模样。坤城，坤城，坤城，动算，动算，动算。毕竟三月的初选也曾厮杀，正过会的李坤城对上英系的彭佳云和苏系的李宇典，最后胜出，而李宇典则是完全不见人影。一个亲戚刚好是那个告别式啦，那我有请那个我的儿子啊，李英伟过去啊。另一个当着赖清德的面很做自己的，还有现任立委于天。这届我无算哈，我那误会啊哈，还是讲要做一个啊，这个。不分区的啦，我有甲这个赖主席报告过啊。过去啊，咱于天于委员讲了无唔对。2008年啊，民进党历次的选举内底啊，罗水溪以北村两席，一席于天，一席林淑芬，安尼两阿公安尼拼安尼冲。
党主席没松口，但周末除了平新北，也得冲台南。尤其现任立委赖慧媛和林怡景更被点名有连任危机。啊，国会嘛需要伊啦吼，甲你讲一下，我听了。我帮咱学长哈，那个慈济公，咱捐出5020万。特别让立委自己谈政绩，赖清德拼陆战，很期盼也拼一条心。TVBS 新闻顾守昌、张家宝、刘婷婷，新北、台南采访报道。距离大选剩下不到半年时间，民进党总统参选人赖清德至今为止在绝大多数民调中都保持着稳定领先。国民党籍台北市议员徐巧芯直指赖清德选情其实并没有想象中那么稳，原因是来自美国和党内。继续交给记者李品仪。现在大家都说民进党的总统参选赖清德他民调稳坐第一，但是看起来还是有他的内忧跟外患。先来看对外的部分，对外的部分就是美国对于赖清德他这个台独的疑虑了，尤其是之前赖清德还讲了走进白宫说这个恐怕也会加深了他美国对于他的这个疑虑哦。所以现在大家也说了，说这个蔡总统其实跟美方的关系是相当要好的，现在看起来这个交情是没有过度给赖清德了。另外呢，像这个国民党的立委参选人徐小新他也说了，他说呢，这个民进党的公庙组织系统其实跟蔡英文都是很好的，可是看起来也是没有让这个赖清德承接到。所以他又说，像之前这个指南宫，大家都知道这是黄成国的指南宫，当初在邀请这个三位蓝绿白的参选人的时候，就是没有邀到自家人赖清德，可能也是因为之前这个赖清德排黑的这个心结还没有解开来。另外就是民进党地方的恩怨的，像是党内在这个台南黄伟哲跟陈亭妃的部分，还有屏东周春敏跟庄瑞雄的心结，其实赖清德都还没有帮他们解开。所以现在徐巧芯就说了，说赖清德他对内呢，其实民进党的基本盘没有办法整合，对外的部分他虽然就是现在看起来绿营的支持者对他蛮死忠，但是他没有办法再去拓展中间选民。所以徐巧芯就说，赖清德虽然看起来他现在是领先，但是其实没有那么稳。主播，卡努台风逐渐远离，但外围环流和西南风影响中南部山区雨势不断。五号雨量第一名是屏东县北大武山，累积430毫米；第二名则是高雄桃园区。而市长陈其迈提早疏散居民，洗肾患者及孕妇都已经下山了。高雄市府预先部署，被行政院长陈建仁在应变中心上特别表扬，可借取高雄的经验。哇，风好大！山坡树木疯狂摇晃，雨势大到变成雾茫茫一片。山友，这种天气不要上山哦。狭窄步道仿佛瀑布一样，屏东县北大武山8月5日整天累计雨量430毫米，是全台第一名。快谷山庄水源管线被冲毁。我们快谷山庄水源处，最后水源的地方，大水或台风的时候会把水源口给冲断。而全台雨量排第二的是高雄桃园复兴里，市长陈其迈特地上山到桃园琴河里重要的连外道路撒拉阿乌桥亲自勘灾慰问撤离居民，共1410人安置在桃园收容中心，也准备好14天物资。陈其迈预先部署，行政院长陈建仁在应变中心特别表扬。在高雄市呢，因为有相当多的民众呢，是因为有提前的撤离哈，所以在照顾上会相当的会比较容易啊。那未来我们也可以借取这样的一个经验哈，来做得更好。即便明霸客路桥、钢便桥被冲断，桃园3个里成为孤岛，还好3号就先撤离，433位居民均安，28名洗肾患者和孕妇也早就下山。南投县呢有8位这个洗肾的病人需要紧急的后送来救治啊。未来呢如果有洗肾需求的话，他们需要先下山来准备洗肾的话，那这样也可能可以能够超前部署做得更好。相较其他县市，弥留山崩需动用空中救援，高雄交通虽然受阻，人员都算平安。而嘉义县山区还有5条道路土石崩落，县道119线靠近后山桥就被弥留覆盖，汽车、公车全堵住，还好居民也提早安置，水电状况没问题，就等风雨过后积极抢通。 TVBS 新闻综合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